今天从南庄老街旁清晨的康济吊桥开始，第一站来去蓬莱溪自然生态园区，来走蓬莱溪护渔步道。在南庄一二四县道往南约七 K 处，右侧就是护渔步道的停车场。护渔步道免门票，右边就是蓬莱溪，单程约 1.6K， 坡度不大，大多走在树荫下，凉爽好走。有一部分是木栈板阶梯，步道末端要左转上坡，过小桥后就抵达步道的另一端，也就是七星宫，这边有厕所。拜拜完要沿路折返回去停车场，下一站来去南庄老街的情人巷。情人巷是南庄永昌宫右侧的一条小巷，在这幅老屋子转角遇到爱的漫画屋中，屋里还有一段异国婚姻的爱情故事，祝福他们阖家幸福美满快乐。墙上这首脑筋急转弯的七言诗句，虽然在窗台下小盒子里有解答，还是决定回民宿想一想，结束今天的行程。隔天特地再来看七言诗句的解答。